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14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丁雅纯。这棒球12强赛昨开战当日进行当中，不过主要比赛场地台北大巨蛋又搁发生漏水的问题，甚至搁受到韩国媒体关注。台北市长周万安表示，已经有要求体育局随时进场来会勘。12号，我们就有到大巨蛋体育局和公正第三方土木技师工会。 发现有漏水情形，就依合约开罚120万元。接下来，我也要求体育局，不管在12强赛事或是台风来临期间，也会再和第三方公证单位随时进场去现场会勘。如果发现有漏水，就会再依合约开罚每日10万元，那最高上限就是300万。 12强赛当日进行当中，而且这即马天土风台是直直来挖进咱台湾。市长周万安表示，若是大巨蛋的漏水问题无改善，即日特别甲因罚10万，连续甲因罚。因为台北市若是宣布放风台假，迄天的比赛就会取消。续落来则过来针对比赛的日期、时间，抑搁有地点做讨论。 咱过来看到，昨有一个游览团去到阿里山的福美吊桥，要伫遐做伙翕相，结果栈道的房仔煞是熊熊登去，有5个游客对3公尺悬摔落去，其中一个70多岁妇人人是当场死亡。这个景点是8八风灾以后由民间起好关护公所来维护管理的，是已经用13档啊。无排除是因为最近山区直直咧落雨，房仔才会凹起崩起。目前这条桥是已经封锁，当咧调查这事故的原因。 应甲责任。后面路可为一楼悬的木枕倒搬落来，救护车甲伤者送病院，有病患换药慢慢行，有人倒伫担架管定上病院，3个人上圣马尔地病院，2个人上家基。70多岁的女性，那因为伤势太严重，在努力抢救之后，最后还是宣告不治。那另外一位病患病情也严重，那目前在加护病房观察。 13号下晡，这位伫阿里山三米川的福美吊桥，警官平台木枕道有可能防酒歹去登去，造成1死4伤，暂时现场有封锁线，禁止人员阁通过。吓一跳了，因为那个也是意外的，意外。站好准备要照的时候，突然间就滑下去了。 工团的旅客讲，当时拍算要翕团体相，才徛定位就发生意外，原定的行程嘛提早结束。这座桥是8八风灾了后所起，以做作定用的独行色水来做主题，展现当地的文化。后续转互公所来做维护。公所伫今年8月检视过外观无异状，桥面顶啊突出的状况嘛已经规划要来整修。无排除是最近山区落真侪雨，导致这个茶座的桥梁歹去。山区一直下雨那个里面腐蚀还是。 怎么样？或者是因为昨天上去的人也很多，差不多10几个，可能有操纵的问题啊。这个部分还要厘清一下。公所将会先提供伤亡者2万到10万块的慰助金，除了提供协助，嘛会查明着事故原因，嘛强调爱护的责任，伊绝对袂推卸。记者林慧婷、吴刘婷、柯正俊加以报道。 前一阵啊，这个空热风台是升等台南沿海8成的蚵平，今嘛连面过来一个天土风台，农民敢若会当将大批的蚵平先放伫咧港内，就惊一改又个损失惨重。 规排蚵仔病全部徛伫港口内面，蚵仔农看到大海嘛无啥物办法，因为即厝是拄着饲蚵仔事业的寒冬。顶一粒风台用安尼哦，真大啊，要惊死啊，要做啊，毋是，毋做啊，毋是。蚵仔会死啊，搁逐项，搁这天然的灾害哦，这实在足歹讲啦。 过去每当的7月到9月是台南蚵仔的静养期，要撇开风台的威胁，但是无想到10月放养了后，搁拄到空对风台来，如今想要进来，又搁拄到后一个风台来，到底敢要放养，嘛互蚵仔农伤脑筋。像老一辈做蚵仔做较久，嘛捌拄过这种问题。这一次真的是重创啦，106倍，大剩10几倍尔。 台南沿海放养的蚵仔病，集中伫个南区、安平甲安南区，空内风台是毁损了5700多坪，占了8成。只有养殖伫个适湖的蚵仔病是无受影响。对此，市府嘛补助每一批1000块，中央阁补助5000块，希望会当协助蚵仔农渡过难关。
对于海上的这个科棚还有锚定的部分记得把它增加锚定增加固定这样子避免说被台风又侵袭的时候造成受损。那另外，您若外海有科苗的一个部分的话我们也建议是不是先暂时把它收进来。随着天突风台路径渐渐靠近，一旦发布路径，内里禁界区嘛将会禁止出入港口。渔港所嘛呼吁，趁还有一段时间，呼吁蚵仔农赶紧做好防护，减少损失。记者王正云台报道。抗侪风台嘛扫甲进前华东的球啊东倒西歪，即马农民是赶紧要伫咧天突风台来进前，甲这二支球啊是拢收成起来。毋过因为要挂这倒去的球啊是较废弃，而且挂钓机嘛无够通好用。花莲县府即马是已经请农粮署，抑阁有农会来协调西半部的基具资源。为要赶紧将倒去的稻仔抢收，建向稻农这几天拢咧甲时间比赛，啊毋过要收割倒去的稻仔时间爱增加4倍，而且真侪稻仔也未熟。我们有史以来今年是最夸张了，连续遇到2颗台风，前面1颗就已经很惨了，后面又来这颗康瑞。建乡种的稻仔差不多400-500公顷，啊毋过日期稻作因为收经差不多只剩290公顷。这个案例受抗日风台影响，倒会情形真严重，赶在天突风台来进前赶紧采收，至少会用正做在海切内面。采收期都还没到嘛，那你现在要抢收的话，对农民的损失也很大，因为它其实还不够成熟，你去采购的话，那个青颗粒会很多。花莲南块玉里镇甲富里乡一期稻作，也因为抗日风台损失惨重，即马阁面对风台威胁，民众赶紧抢收，啊毋过机器无够，目前收不到1/5。就叫不到割稻机啊，好不容易排到了，然后又下雨，对。叫多久了？我这个排2-3天了。大概有3000公顷的水稻，那大概有8-9成。都有遇到倒伏的情况，割稻机其实都已经有在出动。那因为倒伏的部分来说，它的割的速度会比较慢。花莲县政府表示，机器无够问题，互抢收作业进度较慢，已经请农粮署甲玉溪地区农会协调西部地区的机器来支援。呼吁大家，如果有需要一个抢割作业的进行的话，那请跟你们的农会来做反映，我们这边也会来尽快来做协助。根据县府统计，抗日风台已经造成花莲县4086公顷的稻仔受损，农业单位协助农民完成后收收割。此外，会有农会或者是收购集团内面，然后在海切的进行，农粮署也启动在海切的收购计划。记者综合报道。中度风台天突要来，气象署是已经发布海上风台警报。如果这路线是会愈接近台湾，下晡5点半左右，嘛会来发布陆上警报。明仔早起，这部风款有机会就会吸到咱的陆地，咱做伙来听气象署伫咧2点40分详细的说明。如果西北太平洋第25号中度台风天兔它的移动方向和速度如我们所预估的话，我们将在今天傍晚5点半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目前中度台风天兔它的中心已经在吕宋岛，受到地形影响，它强度稍微已经在逐渐的破坏。预估在今天未来几个小时以后，它会到达巴士海峡。到巴士海峡以后，由于海气条件不太适合它发展，因此在之后它的强度会在慢慢的在减弱。另外，台风中心不论它移动到哪里，台风中心的浪高会有6米以上的浪高，这部分提醒海面上作业或活动要特别的留意。今天下半天以后，东南部地区和恒春半岛下的雨会比早上来的多一些，而明天开始，我们预估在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下雨的时间会增长，尤其在明天下半天到星期六的上半天，将会是它下雨的巅峰的时间。那当然还是要靠台风，如果它移动是如我们所预估的话，将会是这个时间是它巅峰的时间。我们预估明天的降雨在台东以及恒春会有局部性的豪雨，花莲会有局部性的大雨，东北部北部地区、南部地区、中部山区也开始断续会有降雨的情况。那么等到星期六，台风中心如果能够移动到，应该是星期六下半天了，移动到我们东方海面，那么台东以及恒春的降雨就会逐渐的缓和下来。但是花莲、还有宜兰、还有北部地区都开始会有降雨的情形，其中在基隆北海岸、宜兰以及大台北的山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提醒大家，不论怎么走，绿岛、兰屿、台东、恒春依旧是首当其冲，一定会影响的地方，请在这位朋友要特别注意未来风和雨会增强，未来台风的变化，
我们持续观察，一旦有新的变化，我们会调整我们的预报，提醒大家多多留意。所以也提醒各位朋友，在未来2天从事活动的时候，一定要参考我们最新的预报。以上是今天这一节的台风动态说明。搁来关心到对国外毕业返来到台湾的泡泡医师，这专业性的争议最近是愈弯愈大条。总统赖清德昨才只是讲，当年对国外返来台湾实习的名额干那50个，未当搁增加。不过，气候团体今仔日就出来质疑讲，优化偏向医疗前进计划，对国外毕业的学生无执照就会当来申请，根本就是扩大泡泡医师的管道。因为卫福部是强调讲，最近就会公布规范来限制学生的资格。每年国外回台实习名额就是50名，政府承诺不会提高名额。针对去波兰、西班牙等部分国家读册毕业的气候医学生，也予外界叫做泡泡医生的政绩咧关价。13总统兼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伫中常会指示，每年国外返来台湾实习名额都是50个，未替换名额。不过气候团体议员批评，优化偏向医疗前进计划第2期，气候医师部分外国毕业学生无执照就应申请，各这期名额是外加伫每年公告的50个以外。那这24亿甲偏乡计划里面提供给波波的实习名额，到底是包含在这公告的50名以内？还是在公告的50名以外再外加，请你们说清楚。两任期批评偏向医疗计划，本国学历要有气候医师执照才能申请，不过参加计划外国毕业学生可无执照就应免下乡服务，因讲是实施及格证明大放送。不过卫福部搁一摆强调，最近会公布医师法施行细则，会排除函授、顽固教学、各部对外公开招生等学历资格。函授啦，或者是说没有经过公开甄试、公开的这个考试等等，就是说这个学历上面的一些认定的疑虑，会在接下来的那个施行细则里面去明确的做标示，跟明确的去规定。违法放水这个坡坡的这些执照，我们需要把它收回。然后我们要去检讨这个过程中为什么这些人会被放水。气候医生团体又被号召第1次上街路反对24号加偏乡计划守护台湾的医疗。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因应医护人员欠卡手负担真大的问题，卫福部伫咧今年1月就明定医护人员照顾偌济患者的比例标准。不过工会就指出，无甲隔离病房，抑阁有安宁病房，这寡特殊的病房算伫照护的患者内底，根本就无法度真正反映出医护人员的状况，未当改善因的工作条件。特殊病床要算数，功能人力要删除，功能人力要删除。台大省大病院工会参立委化口号，批评卫福部的护病比计算方式有问题，美化数据。护病比代表一个护理人员爱照顾偌济病人。工会讲，卫福部的护病比只有算急性一般病床，甲隔离病床、安宁病床拢排除在外，造成数据骤增。如果是按照卫福部现行的就是护病比的计算方式算出来呢，白班可能一个护理人员是照顾3.8个病人，小夜班呢是一个护理人员照顾7.7个病人，大夜班的护理人员是一个护理人员照顾11.5个病人。你把一般隔离病房跟负压隔离病房加上去，照护量人会相差到53%，小夜班会变成一个护理人员照顾11.7个病人，大夜班照顾17.5个病人，那其实相差是非常大。工会表示，隔离病床、安宁病床的病人也是需要护理人员照顾，但是卫福部伫计算护病比，无把这款特殊病床算入去，护病比哪像有达成合理的目标，其实并无改善护理人员的工作条件。在医院的病房有2大类，一个是一般急性病房跟特殊病房。那目前的政策是针对民众使用最多，然后也是护理人员流失最大的这个一般急性病房。卫福部护理师讲，根据法条，特殊病房因为用途无同，做法是按照护理机构设置标准，本家就无算入3班护病比的计算对象。工会团体批评，特殊病房的病人也是需要护理人员照护，对卫福部无算入护病比的做法无法度接受，希望外界重视这个问题，修正护病比的计算方式。记者龚李玉凯台北报道。
桃园中立有2间市民活动中心，原地进前要扩建整修，所因为拢是庆全营造公司承包，即马是爆发财务困难，厂商走无去，工程嘛安尼冻点。目前工作是已经重新上网来招标，希望将要将这个庆全营造列入去黑名单。上野内面的隔壁已经拆掉，2楼钢铁的结构也已经完成，不过即马煞停工。这是桃园市中立区居民市民活动中心正伫咧进行的2楼增建加修理工程，不过即马煞因为得标的厂商庆全营造公司发生财务危机，头家走路，工程停来。有一阵子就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撤走了，我们才听讲说那个已经烂尾了，没有再施工了。厂商绕跑快半年了，现场荒废闲置。造成附近里民本来1楼还有空间可以使用，但是这大半年来完全没有地方可以使用。中立区公所证实，厂商确实是走路。除了居民活动中心、庆全营造抑个承担灵光市民活动中心增建工程，怎么也停来，甚至厂位啊倒去有安全的疑虑。议员希望公所赶紧重新发包，将工程收尾规个做好势，互里面有一个会当使用的活动中心。两岸已重新招标2次，但流标。本公所将检讨预算，并预定年底前完成发包，继续进行工程。对厂商走路工程规个停来，区公所讲，承揽的厂商因为资金的问题，无法度照契约行，已经办理工程结算，甲厂商解约，扣除契约的罚款，重新搁上网招标，按算伫年底之前会当完成发包，互工程会当继续。要拿走路的厂商也列做政府采购拒绝往来厂商。记者综合报道。宜兰县拢总有191个偏乡教师，因为今年小连续几来风台扫过，地势水崩山等等的问题，或者偏乡教师通勤的风险，也有成本拢增加。即马教师职业工会就向宜兰县府来争取，甲因补贴交通费。因那县府是表示讲会看财政状况，也有外县市的做法，才个来建议。都是小石头，刚刚我过的时候差点被砸到了。山区道路因为路桥阻断，民众交通受阻碍，今年已经有3个风台侵袭。宜兰最近受风台甲东北季风影响，连续落大水后，和山区道路跌崩落，冲击交通。经过疏化路廊，生活半港头前的崩落点虽然已经疏通，也不过遍布的水流甲石头，也是互人看了心会惊。宜兰县教师职业工会接到未少会员的反映，认为伫山区偏乡服务的教师，除了要承担风险，交通成本也因为西路大提升。希望会当比较新北市甲家机关，尽速定要点，互主管到偏乡服务的教师交通补助。我们希望县府能够及早的为我们本县所有偏乡教职员订定这个交通费补助的一个要点。根据工会资料，新北市逐个月补助偏乡教师630至1260块交通费，家机关相关补助3000。工会认为，教育部已经有奖励办法会当依顺，县政府爱赶紧制定对策。教育处这边会来做研议，那衡酌县府的财政状况来做通盘的考量。根据县政府统计，宜兰县伫偏乡服务的教师有191人，其中11人是主管服务。安怎补贴这的偏乡教师交通费？县政府指出，会看财政状况，甲外县市做法建议，也会函请中央争取相关经费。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型人道款的民间团体今仔日出来抗议，讲总统赖清德捌答应讲2040年过路人零死亡的目标。不过，台湾今年1月至8月过路人死亡的人数煞颠倒比去年更较侪。民间团体是搁在呼吁政府得要来落实交通政策，保障过路人的安全。伊嘛打算伫咧17世界交通事故受害者纪念日来举办提倡交通安全的活动。民众想要过马路，毋过煞无车让互伊过，伊只好徛伫斑马线中间豆豆仔等，看起来是真危险。根据交通部的统计，敢若今年1月份至8月份，台湾就有228个过路人死亡。民间团体诉求政府应该重视过路人的交通安全，而且要比较欧美国家3档至5档，就要有登记教训班、恢训的制度。
交通部目前是公告10月底将会开始有高风险驾驶人的回训制度，但是对其他的驾驶人却没有任何相关的规范，也就是所有其他没有被吊扣的驾驶人，他的驾照是可以一张使用终身的。但在世界各国，实际上先进国家的驾照它都是会有3到5年不等的回训制度。对此，交通部是回应讲，目前有针对70个岁以上的时代有认知功能、甲身体检载外照制度。另外，若是针对高危险族群，有提供第2驾照的制度，10月份就要实施。不过，若是像民间团体所求的，一般民众嘛爱参加回训。交通部是表示，民众恐惊无法度接受。可以问一下一般的民众了哈，没有违规，他行为是正常，为什么要参加讲习？所以不能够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概括推论，像国外也没有说要讲习这样的一个规定。民间团体表示，总统赖清德要承诺2004-2002要达到零零死亡的目标。民间团体打算伫礼拜11月17世界交通事故受害者纪念日这天举办守夜活动，当日嘛邀请3党立委斗阵来参与，共同讨论行向零零死亡的目标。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劳动部捌讲，一个月赚3万1以下就算薪水低。公务机关计薪受雇者联盟是认为讲，即马就算薪水有超过3万1，嘛是真歹生活，所以诉求薪水上无就爱提悬到4万。因那行政院是要求中央政府爱互约聘的基层员工，每年开始法定的基本薪水上无是爱调悬到31449块。起薪没4万，就是最低薪。在行政院大门头前有布条画话，公务机关计薪受雇者联盟集合超过10个相关工会，呼吁政府要解决台湾计薪问题，不应该闹高各公务机关内底基层员工。我们公务机关的技工工友40年，我们的俸点没有调过。像我已经年资30年的哈，我的薪水啊根本就不到4万块，然后也没办法养家活口，晚上我都还要去兼差去打工哦。政府是不是两面手法？一边要求企业要加薪，我们公务部门的一个基层的劳工为什么不带头加薪呢？进前劳动部讲，劳工薪水比国内薪水中位的2/3较低，大约是31000块，就是薪水低的人。联盟认为讲，即阵的劳动环境，就算超过31000块，也歹生存。向政府提出诉求，希望再提悬公务机关受雇者起薪到4万，带头改善计薪的环境。我们公司成立17年来几乎都没有调薪，一直到2011年，通过我们不断的抗争，甚至用罢工的手段，才勉勉强强调薪到3万多左右。请问他月入不到4万，他要怎么存钱？连国家基本的国营事业的员工和公务员都是这种低薪的时候，这个国家会有进步吗？行政院长杜英台是回应，明年起已经要求中央政府的约聘雇者基层员工月给应该比法定工资1.1倍较悬，就是大约代票31449块。因若公务机关计薪受雇者联盟要伫12月举办自救买价活动，也送出邀请配合行政院长，希望基层的声音会互听到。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任命参议员罗比奥做伊的国务卿。根据《金融时报》指出，川普的国安团队是招济抗中派的人士，要对中国的态度打个抗议，防止台海的爆发战争。因咱的国安局长蔡明干今仔日是分析讲，川普的新政府有2大重点，一个是美国优先，另外就是要压制中国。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的国安团队陆续完成，包含任命参议员卢比欧担任国务卿，掌管国务院；众议员瓦尔兹是准国安顾问。金融时报报道，川普钦点这的抗中鹰派人士对中国采取更强硬的立场，透过展现强大的军力，防止台海爆发冲突。国安局长蔡明安执事进一步分析，川普新政府有2个重点。从人事布局来看，可能未来美国新政府上台之后，会有2个主要的主轴哦。第一部分就是美国优先，那第二部分就是遏制中国。蔡明安表示，无排除美方提出更较全面性的战略，包括地缘政治、经贸脱钩、供应链安全，也有出口管制。也台湾是国际社会重要友伴，毋若是一个想要坐便车挂条仔的国家，会侵犯甲美国的合作。伫咧珠海航空展展示各项的新武器，尤其歼35战机，作为新一代中共航艦福建号的舰载机，蔡明安研判中共有2个目的：航展对外展示军备投水的能量，也有找找国外的客户。毋过，咱台湾前海军舰长李烈士出席航展，
话说讲到后天，一直咧讹到中共的军力，引起中国媒体一直甲报，连微博顶悬嘛看会到报道。把这一些实际上的真相告诉大家，让大家观众知道我们中国有多强。怀疑这是不是就是一个由中共在后面导的一场戏啊？那吕律师只是这上面被交付任务的演员，不能排除了。那这也凸显到我们在法律的规范部分，可能还有一些模糊的地带，才会让中共有这样的一个操作的作为。而咧实施校校退伍，无受到两化人民关系条例的规范，立委烦恼中共找台湾法律的空隙，蔡明眼认为恐惊会成做中共认知战的操作诉求，对退伍军人伫咧两化交流，应该有更较严格的管制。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要搁倒转去北京掌权，外界伫咧烦恼讲，这几冬咱台湾对美国的出口较济，恐惊川普是会掠咱来制裁。央行的总裁杨金龙表示，扩大对美国采购，也搁有大积电去美国生产，拢是解决的方法。原来针对着川普话要搁扣搁较悬的关税，杨金龙表示会密切来关注调整因应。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搁一摆接触北京，政见也影响全球经贸。立法院财委会13邀请财经部会省长报告川普当选对台湾的影响。川普的一个经济政策，还有就是拜登的对中国大陆的态度都是一致的。那对台湾呢，当然稍微有一点不一样，不过呢，差异不会是非常大。冲击不大，但是我们也没有说川普的2.0呢，就我们也是会跟以前一样，我们也没有这么说。央行总裁杨金龙认为，美中贸易冲突升关了后，台湾对美国贸易顺差大幅度增大，恐惊常态性被列为汇率操纵观察名单，尤其即马顺差超过500亿美金，李伟烦恼安尼会让川普真生气。万一台湾被制裁，认为我们应该要怎么去应对？我想呢，要说制裁我们不至于，那他们也了解我们台湾对它的一个顺差呢，因为是美国需要的，不是因为就是说我们的价格很低这个晶片这个资通讯呢，它这个是一个战略的物资。你认为应该用什么方法能够来弥补？有讲到就是说政府的一个采购了哈，那这个是第一个了哈。那当然现在呢，就是说譬如说包括台积电到美国去投资，这个也是平衡两边的一个贸易。立委罗斯堡阁提出，川普当选了后，比特币欠权，即期进行央行总裁杨金龙对加密货币干攻。川普拥抱加密货币居然说永远不要出售你的比特币，这个完全是打脸杨总裁杨总裁对加密货币是非常不屑的。你要不要回应一下？我们是认为就是说加密货币呢，它的价格波动非常大，投机的成分非常高。马斯克说以后可以用比特币来还美国的国债。他以前他也讲到说，他的比特币可以跟那个去购买那个 Tesla， 结果到最后呢也是不了了之。对川普什么时阵实施高关税规模有偌大，杨金龙强调，目前间行政关机变，各每一季更新影响措施，无去预测，暗过会密切关注。记者综合报道。环境部原底按算要将观光旅馆、公电、甲文教设施等等开发案的宽频审查，交予地方政府来处理，却是引起环团的批评。今日立法院维权委员会审查环境部相关的预算，部长彭启明则个宣布讲，开发案有关是维持由中央来审查。林顶旅馆、有观光旅馆开发面积较小，而且有关市希望回归地方审查。环境部原本打算要甲包括旅馆、公电、有文教设施开发案的宽频审查下放到地方，但互环保团体批评。会知部长彭启明到立法院报告的时阵，立委质疑安尼做是毋是自废武功呢？彭部长宣布维持伫中央审查。你们自己要自废武功啊，那干嘛把你们升格？今天也正式做一个宣布，这些还是由我们全部来处理。彭启明伫会前受访时阵表示，无希望所有宽频压力拢放伫中央，嘛是希望建立制度，互地方来分担审查。针对地方互人批评审查无公开透明，要先找出问题。有些县市有在直播，有些县市是没有的，所以我们这个部分我们会希望他们也可以统一来处理。
我们环境部已经委托一些 NGO 来进行环评总体检的工作。环团强调，地方的开发案常常受到政治的介入，肯定环境部停止修法，但嘛强调要回归地方的前提，一定要是和审查的严格、个资讯公开的程度甲中央相像。现在地方的环评的审查很容易受到政治或者是有心人士的操作，审查的独立性我们都一直是非常存疑的。环境部指出，目前全台湾22县市，定有50到60个人咧做环评的业务，人是真欠。但批部长认为，若地方审查弱化，对国内整体环境保护嘛是伤害，所以透过体检来找出问题，希望对症下药来解决。记者林培瑶做台北报道。代表咱台湾去参加 APEC 会议的林信义，即马是已经去到基办局秘鲁。伫咧环境暗会，林信义是代表总统赖清德来表达台湾会运用半导体甲 AI 的优势，加强咱伫全球供应链的地位，要互世界认捌台湾。另外，针对着大会结合媒体采访会当中，甲咱称呼做中华台北的争议，经过咱去反映，大会是表示讲因啥毋对去，已经改正。加出专机车咧下手，咱国 APEC 的领袖代表林信义甲查某囝李文轩到秘鲁利马，由秘鲁外交部经济推广总署长接机，国家其他经济体同款有前导车队开道，抑个直升机，伫代表团大的饭店4颗威势热烈欢迎。接受侨胞囡仔的献花，林信义也一一向我30岁在场的来交致意，也毋过有在地台商表示，烦恼伫中国因素之下，台湾会有无公平的待遇。因为中国的关系呢，会有一点不公平的待遇啊，可是还是尽量希望我们领袖代表去争取啊，因为台湾现在因为晶片是全世界最强的，到昨天我看当地媒体的还是台湾，今天就改口了，今天讲 China 的台北。又不一样了，所以应该是媒体有被打压。伫大会架上互媒体的采访会中，是将咱国写作西语的 China 台北，都惊有无清楚的记录。秘鲁驻处表达观察了后，回访表示是写毋对，已经更正。借此代表赖总统向各位报告，面临变化快速的国际局势，台湾积极善用经济的优势以及价值外交，成功的争取国际的支持。让世界更认识台湾，更成为驱动全球科技产业发展以及创新的关键力量。欢迎官员林信义代表赖清德总统传达，台湾善用半导体甲 AI 优势强化，伫全球供应链是袂当无的地位，也继续拍开国际舞台。林信义抵达秘鲁，代表 APEC 年会重头戏即将展开，要把握机会跟各国领袖代表互动，进行双边会谈，展现台湾在国际社会的重要性。以上是公视记者叶佩璇、张敏如在秘鲁利马的采访报道。2024的 APEC 会议要伫咧秘鲁召开，各国的领袖甲特使嘛拢陆续到位。其中上届受到各国关注的，就是当地时间16日，美国总统拜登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要会谈。美国的官员就指出，会谈的内容会包括着经贸争端，也有海客入侵的问题。而且这上关键的台海甲南海的议题，嘛是这场峰会焦点。来自台湾的 APEC 特使团代表，前行政院副院长林信义等人来到秘鲁，准备要参加2024亚太经合会非正式领袖会议，包括澳洲总理艾班尼兹、泰国总理贝东丹也伫差不多时间先后到位。另外，任期就要届满的美国总统拜登，也将会最后一遍以元首的身份参加。而且，依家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16日国防会将会是4月2个人通电话了第一遍见面。外电报道讲，这场峰会主题除了美国限制高科技投资中国，也有对中国输往美国的产品条款关系等经贸争议。两个国家也会讨论到台海甲南海问题。Part of what President Biden will communicate is that we need to maintain stability, clarity, predictability through this transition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And he will also really reinforce the point that in order for us to manage this competition responsibly going forward, we have to sustain, over the long term, the channels of communication at every level. 伫咧2024大选赢到亚洲省胜利的川普，伫最近继续提出伊未来内阁的重要人士，包括互外界点名可能会接国务卿对中国立场较强的卢比欧。外界认为，川普团队2025年上任了，
美中关系可能比拜登时期变化更加大。China will have to lift its sanctions against Rubio. Otherwise, they cannot talk to the U.S. Secretary of State, which is simply not an acceptable situation for either country to be in. But even if they are able to do that, conversations between Rubio and Wang Yi are not going to be easy. 严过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讲，拜登媒体将要上任的川普传回给中国。学者认为，若是川普对国家中国沟通有障碍，北京当局可能由习近平家己出面，直接找川普当面讲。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西班牙10月底才因为做大水造成200多个人死亡，目前又搁面临着落大雨甲低温的威胁。南部太阳海岸是脱离数千人，包括着马拉加，也搁有加泰隆尼亚等等，拢是发布相关的红色警戒。另外，灾区的瓦伦西亚东部嘛进入相关的警戒状态。当地媒体搁报道讲，当地自治区的主席10月底发生大水灾时阵，因为甲女记者接班去牵着时间，然后发布警报。才会引起这么严重的悲剧，所以是受到众人的不满。南部城市马拉加的瓜达洛塞河水位涨起来，水势真强。好好天气，火车停驶，西班牙才雨大水算长，灾区百姓一旦广播时间中间加远。今麦阁有新的北风雨侵袭，后花附近3000居民已经互退离。马拉加真侪旅游胜地，马贝亚、瓦尔兹、甲埃斯特坡纳，伫极端天气的影响，真可能首先受影响。另外有部分地区可能面临北雨甲低温。Ha ido muy bien, desde anoche estábamos más que avisados, después esta mañana como a las 10 y pico, 11, ya han pasado por las calles la policía avisando, todo el mundo. 南部太阳海岸地区已经是大雨成灾，国家气象局针对马拉加加东北部的加泰隆尼亚地区发布相关等级的红色警戒，强降雨继续到15根据预报。加泰隆尼亚在2点钟内雨量可能有180毫米，东北部城市塔拉戈纳附近沿海地区是可能有大雷雨。Abierto todas las alcantarillas para que se pueda llevar todo el agua posible. Hay máquinas ahora mismo, también me han dicho los vecinos que están haciendo una barricada. 西班牙中部甲南部沿海地区过去这2礼拜，因为大水承受真大的痛苦。瓦伦西亚甲其他的部分地区200多人死亡，数千人的厝荒废了了。官员方认为爱负上大的责任。根据瓦伦西亚地方媒体报道，顶一波大水来袭的时，自治区主席马雄甲一名女记者才长斗长用3点钟，简不简信发送延误，居民真会大爱落台。公司新闻为您编译。镜头转来看国内，伫咧台中市，即马是有13000外人行道，其中有8到4成是无符合道路工程的规范，路宽是无到1公尺半遮尔宽，甚至有5%是无到90公分宽。民众就反映讲，这人行道的空间实在无优先。建设局表示会搁改善来符合标准。不过路权团体就批评讲，应该先将占用人行道也搁违规停车的问题解决才对。各种公营单位的电箱，也有消防栓甲配套，就设伫咧人行道顶悬，行人是寸步难行。以北区梅川东路3段部分人行道跨度为例，上围敢若有0.86公尺，三民路3段甚至无到0.6公尺。台中民众反映，公共人行空间真无优先，尤其是坐轮椅的。太窄了，不方便了，来来去去人很多啊，所以要宽一点。坐轮椅的人可能就真的很不方便。规定要让他们的轮子不会卡住，或是比较密啊。水沟盖是？对啊，而且通常也不是平的。根据内政部9月修正的市区道路甲附属工程设计规范规定，人行道净宽一般状况袂当少于1.5公尺。但是台中市13921位现有人行道，有38.6%无符合标准，甚至有5%无到0.9公尺。交通路权团体认为，市府改善人行道即马就要做，而且会使成为排除灯仔卡甲人行道占用违停先做起。很多店家都会把自己的商品或者是器材、机械就都堆到人行道上面，机车他只要看到人行道，好像稍微有点宽，他就停下去了。警察也没取缔，那1台停、10台停，整个人行道就都停满了。这个我们会跟管线单位来整合啊，就把它迁移到公共设施带，
那我们会依现况的条件我们优先来改善那个净宽小于0.9公尺这个部分的人行道，那以提供这个市民良好的步行环境。建设局表示，现有道路需要考虑路宽，让车辆会当达到通畅性，会积极来改善。另外，新辟道路牵涉到用地取得设计阶段，甲新规范有时间差，后续会来研究是毋是有拓宽的空间，未来会符合中央的新标准。记者台中报道。来看野柳国小长期咧推动海洋教育，即间个特别甲北科大团队合作规划文化教育体验馆，伫咧今仔日11月14正式成立。未来嘛希望透过体验馆来提供海洋文化资源，帮助更较侪学生来了解海洋的议题，进一步来传达海洋艺术的概念。野柳国小学生甲老师欢喜迎接永续海洋文化教育体验馆的成立。体验馆内底紹解野柳當地民俗、海洋文化，各有豐富的自然地形，希望讓學生認捌家己故鄉的海洋文化。讓囡仔呢，先在地先學了較在北的，即馬到都發展即個國際化，這個囡仔安尼學的，佫有一個舞台，互因去表現。我感覺學生自從安尼課程了，變了較有自信。野柳國小教導主任表示，因自民國85年就開始推動海洋教育的課程，就是希望透過帶囡仔走入大自然來了解實際的海洋生態。另外，這屆北科大團隊師生也協助體驗館的規劃設計課程，因閣把海洋廢棄物這的材料摕來再利用，希望把海洋的永續觀念傳予學生了解。主要的海廢是這個野柳遮真大的環境上的問題啦，所以我們都想講是不是有啥物方法會使或者廢料會使做一寡再利用，或是講做用德上的開發這樣子創造啦，讓它的價值可以不會是只有廢料這件事情。野柳國小的教導主任也講，未來體驗館會規劃海洋永續相關的教育課程，除了讓野柳的學生了解故鄉野柳的水，也歡迎其他國校來申請使用，做伙來認捌海洋文化，把海洋永續的觀念對囡仔傳到家庭。記者中嘉義謝桂玲新北報道。為着要讓大家更加了解台灣過去威權體制影響，不動動產委員會是委託理工局文教基金會、理工局台語文教基金會來舉辦轉型正義的系列講座，希望透過文史也閣有民間信仰，讓大家看到政治迫害對台灣社會影響，嘛促進民眾來思考轉型正義。為濱海大將軍王芬的信仰開始講起。1754年出世佇台中沙鹿的王芬，因為保衛鄉里，佮參與林爽文兵變事件，佇地方留下英勇正義的形象，後來受百姓敬拜。東山會委託理工局台語文教基金會辦理轉型正義的講座，用民間信仰來看台灣發生的歷史事件。嘛，毋是講干那佇個清朝，啊是日本時代有這個信仰文化吼。咱佇個這個戰後，國民政府來台灣了後呢，比如講佇個228事件的時陣，咱都有一寡犧牲者。這犧牲者呢，有的人伊有紅祭祀，伊就變做是在地的這個神明。親像佇雲林虎尾的三聖公廟，拜的都是3位228事件的受難者，閣有林在修前輩佇厝內設紀念館，供奉所有佇228事件犧牲的台灣移民，這攏是歷史事件演變，成做民間信仰的例。以這個不動動產這個角度吼來設立這個宗教的議題吼，互阮種平常人更加親近、更加了解。之前唔捌知影講，咱台灣其實有真濟廟咧拜嘅神，攏是較早嘅歷史嘅人物。基金會咧辦這個活動嘅時陣，甲東山會有討論過，咱就是希望講會當為無共角度去看轉型正義，互大家會當對轉型正義有更加深嘅了解。理工局台語文教基金會表示，過去嘛捌辦過以台灣美術史、文學史為主題講座，來討論中國威權時期對社會影響，希望互民眾了解轉型正義除了講政治，其實嘛和咱生活各方面攏有關係。記者楊淑晴綜合報道。
咱一部长篇小说《台湾漫游记》伫咧2020年出版，英文的版本嘛伫咧涨上市，而且这英文版本是有入围美国国家图书奖，也就是美国文学界上大的荣耀之一。这嘛是台湾文学头一届入围，作家杨松祖20就会去美国参加颁奖典礼。2020年出版的长篇小说《台湾漫游录》，捌入围2023年第6届台湾历史小说奖。伫2023年由翻译者日语出版，11月13翻译者英语的版本也伫台湾上市。作者杨湘祖表示，作品内底侪台湾食物，是受到侪日本读者的回响。我们有非常奇异的部分，就是他们完全不了解这食物，但共同点是我们对于这个食物的爱好或者是兴趣，食物成为一个他们产生共鸣的东西，于是他们想来台湾看一看。作者表示，这本小说是以1930年代的台湾和日本统治做背景，描写一个日本查某囡仔来到台湾，甲台湾做翻译的查某囡仔做伙由北到南沿冲冠铁路食各种台湾小食。以台湾半岛菜有12项的概念分做12个章节，每一个章节的号名也会当看到台湾的小食，亲像瓜子、冬瓜茶等等。台湾小说家平路也表示，小说内底除了展现台湾的小食，也用女性情感来比喻殖民者甲奉殖民的人之间的关系。好的作品就是它能够更加呈现，不只是台湾的现状。而且在不知不觉之间，就看到台湾是一路是怎么走过来的，就是台湾怎么样变成今天的台湾。台湾为什么会恐惧一些事情包括强权？台湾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身世？台湾漫游录英译的版本，这届入围美国国家图书奖，这是台湾文学头届入围美国指标性的文学大奖。台湾小说家朱友芬讲，这是台湾文学让世界看到真重要的一步路，也展现台湾若是要走向世界，愈在地愈国际。记者张家嘅谢桂玲台北报道。美国职棒大联盟的球星大谷翔平，伫咧今年的比赛是创下超过50支轰木朗，也有超过50届投走率的纪录。而这第50支轰木朗的纪念球，即嘛是以代表1亿4000万的计数，未来伫咧台北101以公益特典的方式展出，嘛希望会当来带动观光。梦想高飞。大谷翔平2024赛季创造50轰50盗的纪念球正式公开展出，也是伫美国拍棒球的选手，即嘛是汉邦悍将总教练的陈金峰甲张育成拢同齐参与。张育成也私下形容大谷翔平创下纪录无法度理解，即嘛受邀近期的看球过后感觉。张育成照你讲，第一个想法就是那不是我。虽然我打过那颗球，但是他那颗球的价值跟我超乎了想象，所以我看到那颗球本人就觉得。希望我们以后台湾人，不管是哪个选手，都可以超越他这样子。台湾优势资本定义以大约1.7亿台票，标着大谷翔平50轰纪念球。这个金额加做史上上贵的纪念棒球。即马甲台北101合作，头一摆以公益特典的形式展出，希望推广台湾观光甲棒球文化，更加希望吸引大谷翔平球迷的国际观光客来观光。早起才开店到日本观光客特別安排来看這粒球，一直講真幸運。もしかしたらこのボールが台湾の方がお貸しくださって期間限定でね日本のこういろんな箇所回ってくれたらね私また見に行きたいですけどね。看他本人投球比这颗球震撼了，是真的很震撼。他跟我希望他明年健康，就是他健康是最重要的。除了50轰纪念球的展场特别设计做棒球场，102大楼早年期也使用技术雷射投影机投影成大粒棒球，放映大谷翔平的影片。台北102表示，这摆公益活动也有台湾重量级球星陈金峰甲王建民等人的签名球、棒球衫等收藏，同时也要为2024世界棒球12强开打的中华队加油。记者综合报道。即马韩国是全世界生囝率上低的国家，因为囡仔生了少，毋过平均4个家庭就有1个家庭有饲动物伴，所以即马就企业公司上准这个宠物的大商机，利用 AI 技术用伫咧动物伴医疗照护顶头，会当帮助兽医师来看电光片，了解动物的病情。这只误会黄金贵宾狗行路有点无自然，主人烦恼伊将伊送给病院检查，医生用上新的 AI 技术，将伊四肢骹照电光，真紧就发现原因。
医生甲主人讲，伊的狗仔有72%可能是卡达夫脱区，虽然无马上危险，不过依然爱继续观察，这样避免爱动手术。 반려동물 주인분들이 이렇게 이해하기가 굉장히 어려웠는데 이제 원장 선생님이 직접 이제 AI로 이제 엑스레이 촬영 분석 결과를 보여주니까 직관적으로 굉장히 이해하기 쉬웠습니다. 근데 이제 AI가 도입이 되면서 이게 진단 보조 서비스이기 때문에 질병이 있는 부분을 의심되는 부분을 찾아주거든요. 그러니까 이제 수의사 선생님이 그거를 보고 아 얘는 어디가 의심이 되겠구나라는 식의 이제 객관식 문제를 푸는 셈이 돼버렸기 때문에 엑스레이 사진을 보고 판단하는데 더 효율적이 됐다고 볼 수 있습니다. 这 AI 的应用程式由韩国 SK 电信所开发，因讲疾病检测的准确率高达86%，亲像是心脏疾病，用 AI 加兽医的诊断，那15秒就马上显示结果。 수의사의 어떤 부족 현상이 심화되고 있는 가운데 수의사 중에서도 이런 엑스레이 영상을 보시는 영상 전문의가 있는데 영상 전문의는 사실 더 없는 상황이에요. 그래서 이제 그렇게 부족하다 보니까 이 아픈 반려동물들이 와서 대기를 오래 하다가 못 보고 진료를 못 보고 돌아간다거나 아니면은 그 기다리다가 적시에 필요한 어떤 처치를 받지 못한다거나 해서 그 질환이 더 심화되고 병이 좀 악화되고 이런 케이스들이 좀 많이 생기고 있어요. 韩国是世界上出生率上低国家，不过25%韩国家庭至少有一只宠物。宠物护理在韩国正做上流行的行业，亲像2022年，宠物护理的产值超过8兆韩元，1920亿的台票，比5年前增加4倍。公司新闻新竹报报道。天气报你知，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到未来3天的气象。 北部地区24度至31度，中部地区25度至30度，南部地区26度至31度，东部地区26度至29度。 一个外岛地区21度至29度。继续来关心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雅纯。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